赐予我力量吧！哼哼，你们郑国人正是规矩多。哼，我想围剿，我想围第二条、第三条、第四条。哼，炸了我！我顶你个肥啊！再不传送，老子要被打死了！嘿嘿嘿嘿嘿！嗯，嘿嘿嘿嘿嘿！黄飞鸿那个白痴一定没想到吧？哪？纳兰元素。 我们又见面了，这狗，你点妹叫过你算什么鬼门吗？大人，这可是传送门呐！趁咱们就不是闷了吗？就让我们来了结恩怨吧！趁他兵，要他兵，鞭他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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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好险，还好强够厚。我感觉到了煞气。你们是什么人？我们就是功夫全明星。